姐妹看一下我选的这个防晒休闲套装哈，就是我刚刚入的，我可喜欢了，它有一点工装风的感觉。你看这下边还带两个小口袋哈，就是那种工装裤的那种即视感哈。这个颜色就特别春天，它这个面料啊是这种防晒礼服的一个面料，但是又比那种防晒服要有纹理感哈。然后我感觉这条衣服哈，我就特别喜欢，很简单，就是出门直接就这么一套，特别凉快，而且哈。这种是长袖的，这样的话就是春天不用担心咱的胳膊会晒黑哈，你就把它当成一个防晒服就行了。而且啊，给它配了一个小工装裙儿，你看穿特别显腿长哈，这个颜色特别好看。最主要是人家的设计也特别好，我就喜欢那种比较慵懒又比较休闲的这种衣服，这样的话穿出去又自由自在，就是非常舒服的那种感觉。不像我有时候你穿一个那种职业装，就是整个就是人比较拘着的那种感觉。你看它的这个做工，我给你们看一下，它是这种拉链款的，然后你平时热的话，你可以当下外套，里边你可以穿个小背心儿，或者是就像我穿一个白 T 恤，中间可以拖这个小裙子哈，你怎么穿它都白搭。还有哈，你看人家做工质量也都很好的哈，然后这个下边还带一个小抽绳，就是你抽起来的话，就是一个小辣妹的感觉，你放下来的话，就是哎，你可以去松哈，这样的话就更休闲一点。是不是你想怎么穿就怎么穿哈？而且这下边这个裙子啊是这种弹的腰的，有人说哎呀这裙子太短不要紧哈，下边是一个带安全裤的，看到没，你看里边的安全裤的这个质量也特别好哈，非常密实。最主要这个小套装现在价格也特别给力，才几十块钱都给你包到家了，送留运费险哈，满意留下不满意随时跟退。我说这个小衣服你穿上就是爱不释手，这夏天哈穿上又凉快又舒服还防晒。